作者白日放歌，演播穆思维、墨玉千金。2357集。我奶奶说我父母死于一场大战。不对吧，从你面相来看你父母并没有死啊。上山的过程里，南宫卿需要调动体内真气，当真气外放之时，灵石隐藏的实力能力就会消失，对其面相遮掩的作用也就消失了。所以之前张凡便看出了南宫卿的父母并没有死。听到张凡这话，南宫卿的心头一震，而后双手按在张凡的肩头，激动地问：你是说真的？当然是真的，不过你的父母都有伤在身，不算特别的严重，但是也不轻，所幸的是他们的伤并不至于要了他们的命。可奶奶为什么要说我父母死了呢？为什么呢？张凡看了一眼南宫卿，这南宫卿的奶奶认识他爷爷，虽然对方说他和爷爷只是普通朋友，但是从那复杂的表情来看，二人关系或许绝不仅仅是普通朋友那么简单。南宫卿的奶奶和父母会不会也和自己的爷爷和汉元族之间的仇恨有什么关联呢？不行，我得给奶奶打电话，把这件事问清楚。南宫卿一边说着，一边把手机拿了出来，电话很快就被接通了。还没等老太太开口，南宫卿便迫不及待，声音里带着些许的抱怨：奶奶，我父母明明没死，你为什么要说他们死了？为什么要骗我？听到南宫卿的话，老太太笑了：你在张小子身边，我就猜到他可能会把这个情况告诉你，知道就知道了吧。你父母确实没死，但我也没有救出他们的能力。我怕你知道他们的事儿，在修炼方面急功近利，把自己给毁了，所以就说他们死了。奶奶，你现在把我父母的情况告诉我吧。等你回来我再告诉你，你先在那边安心办你的事儿吧。那好吧。两人挂断电话之后，南宫卿又跟张凡和李松天南地北的聊了一会儿，便回到他自己的房间了。第二天早晨，张凡三人在楼下自助餐厅里面吃饭，发现了一个又一个的玄门中人进到餐厅里。昨天的时候，这里除了他们三个，几乎就没有别的玄门中人，而这些玄门中人都在讨论着一个话题，那便是五台山最北侧山峰的那印有释迦牟尼掌印的水平面。这样的说法自然便是青山住持散播的，不过三个人都没有想到这消息散播的居然这么快。从他们的谈话内容来听，他们之前便已经有人上了山，看到了那神奇无比的掌印，有的还没去呢，准备吃完了早饭再去。张先生，咱怎么办呢？我看这里有几波人都要上山，咱们就跟着大部队一起上山，搞不好就会有什么发现了。吃完早饭后，有三波要上山的队伍集合在了一起，三波人都是男的，每波两个，有两波人的年纪和李松差不多，有一波人的年纪和张凡和南宫卿差不多。这两个小年轻是三波人里面看起来最为神秘的，他们的身上都佩戴了灵石这种可以隐藏气息的东西，其中有一个留着带有刀疤痕迹的寸头，另外一个梳着中分，二人模样都不错，打扮的也是时尚潮流。三波人都抱着同样的想法，他们对于山上的情况并不清楚，人越多抵抗风险的能力便是越强，所以他们打算一起上山探查。至于到时候如果真的有了什么发现，耍些心眼将其他人给甩掉那就好了。张凡三个人也凑了上去，他们欣然同意了张凡三人加入，又多了几个人一起扛风险的，这何乐而不为呢？半个小时以后，张凡一行九人便到了通往水平面的山脚之下。昨天那织布密布无处下脚的山体已经被硬生生走出了一条平整的山路了，这可真是印证了周先生那句话，
世上本没有路，走的人多了，也便成了路。大约20分钟以后，张凡一行九人便到了水平面的位置。此时的水平面位置人影密布，这里有40%的人是修炼之人，有60%的则是普通人。这些普通人都是佛教的忠实信徒，他们排着队，对着所谓的释迦牟尼手印跪拜，而且在离开之前还会把手印放入那手印之内，美其名曰沾沾仙气。张凡九人穿过了熙熙攘攘的人群，到了那手印之前。刀疤寸头男子和分头男子蹲在那手印的旁边仔细的观察，两人起身之后朝着圆桌走去，到了水平面边缘的位置说着什么，并且两人还时不时地把手伸起来观察一眼。张凡这边则一直在看着两个人的举动，最后二人四下环顾了一番，叹息了一声，朝着山下去了。站在手印旁的张凡三人时不时会被那些个刚刚上山的人挤在一旁，索性张凡便指了指不远处的空地，走吧，咱们去那边坐一会儿。李松和南宫清都是点头答应，三人在空地位置坐下，看着熙熙攘攘的向着手印位置涌来的人们。忽然有两个和张凡和南宫清年龄差不多的女孩到了那棵印有印记的树的旁边，其中一个留着丸子头，长相一般但有几分可爱，另外一个留着沙宣头，穿着一身的浅色运动服，给人一种十分干练的感觉。张凡三人倒是也没从他们两个的身上发现有丝毫的特殊气息。二人先是在那些树木的印记上打量了一眼，而后用类似于橡皮泥的东西把那些印记给踏下来，将这些个踏好的印记又收纳起来，看了一眼那个掌印便下了山了。张先生，你说那两个女孩拓那树上的掌印做什么呀？而且这些个印记都是一样的，她为什么要费劲巴拉的给全拓下来啊？听到李松的话，张凡摇头，我也不知道，想知道具体原因啊，就得问他们了。张凡话音刚落，又有一名50多岁的中年妇女到了那异色的石壁之旁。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